我一直努力战胜股市，无论是作为一个法人机构操盘手或是分析师，我相信只要有信念就可以实现。2020年极具意义，3月领先预告道琼指数有下跌5000点的风险，道琼指数直接跌破了2万点的整数关卡，成功保护了逻辑博弈教室的粉丝们，避开了道琼指数10天内4次熔断跌停的风险，并且提前预告3月18号小道琼三乌日的超底转折，2020年3月19号加权指数出现8523低点， RSI 创下历史新低时，公开呼吁是时候进场了。3月20号抓住联发科301元的超底转折，再度大声疾呼此时不进场更待何时。3月25号联发科三天大涨52元，完美抄底成功，大家都在场，有目共睹，逻辑博弈教室的粉丝们也在场，对我的支持与鼓励无与伦比的重要，激励我继续往前走的动力，这感觉非常美好。如今我肩上的责任更重了，抓趋势，赢在拐点。10万订阅，谢谢你们，未来一起努力吧！抓趋势，赢在拐点，欢迎收看逻辑博弈，我是理财周刊的副总主编林秀峰。看这个加权哦，加权的这个位置呢，就比较没有那么强，而且有一点点这个小小的败笔哦，就是这个量缩啊。好，那他现在的这个格局就是说，20日均线啊，他确定有压。那这20日均线有压的一个拉回守的还算可以哦，及格啦哦，这个16最低点了，看一下最低点16498，那还守在这个四象限的支撑压力干支角哦，那四象限的支撑压力干支角是16410，那它在这个48哦，所以基本上它的强度还可以，所以算守的还可以啦。哦，那这个守的还可以还不够，因为随着时间的过去，它必然的会遇到上面的均线的压力嘛，对不对？这均线压力会一个一个个这样子压下来。现在的情况就是这个20均线的扣底值哦，刚好在这个最高的这个地方，大概有一个礼拜的时间呢，它会压下去嘛，对不对？它会压下去，那你要去突破它，或者是说你要抵挡。哦，要抵挡住它的这个压力，那就一定要有成交量。那你光是这个量缩只能够止跌，不足以反弹，那就不行哦。哦，绝对不行，就是因为上面有套牢卖压，它会久了怎么样？久盘必跌。哦，所以这个位置就会跟大家比较头痛一点，就是哦，你要去抵抗市场的这个共识啦。市场的共识就是说，现在这里有一个颈线，颈线之上是套牢区啊。那这个套牢区大致上是落在这个啊，就是这个季线嘛，哈，季线的这个位置是16900啊，所以等于是说17000以上啊，17000以上这个地方呢就是一个压力。好，那现在呢就是在这边做震荡，伺机的要做一个反弹。啊，那有没有反弹机会呢？我个人认为是，虽然是有啦齁，大盘虽然是有，可是不是很强啊。他用什么下去抵抗呢？用金融啊，金融的富邦金，你看看啊，他拉回到这个季线，然后做反弹，测这个20日均线，这种走法还是有机会涨。所以你问我说指数的部分，我觉得还可以。哦，就是说，用金融、用半导体下去撑，还是可以抵挡得住这个传产跟这一个电脑股的一个下跌，哦，还是可以抵挡得住。你看今天的这个电脑股就比较弱嘛，哦，那就已经是上礼拜辉达的这个财报，那原则上已经反映到第三季了嘛，哦，第三季的一个利多已经。这个反映在价格上面了，那因此这个地方你要寄望电脑股，哦，马上的这个转强，哦，这机会就不是很大了，哦，那你说单单的用这个技嘉，哦，下去做撑盘，我所以撑盘就是用它来去吸引场外的
资金呢继续的在这个电脑股这边呢做追价，我觉得不容易啦，哦，因为只有靠它，哦，那你要去唤醒大家对于这个伟创的弱势，哦，或者是这个广达啊，广达的这个弱，这个抱歉啊，广达这个有点点破二十日均线啊，那个走势哦，就不是很容易啦，因为你看这个广达，大家也看得懂啊，哎，有一点点弱嘛，有缺口嘛，有点弱，所以他就怎么样，就会去做追加吗？不会，啊，所以等于是你要靠电脑类股下去护盘哦，我觉得会很辛苦啦，不容易啦。好，那于是呢，这个地方就资金就转到这个半导体。我们在上礼拜的这个选股早知道里面哦，跟大家这个分享，就是这个地方的这个联发科，他要用，他跟那个高通两个都是准备了用这个Meta 的这个大模型啊。那 Meta 大模型呢，它的这个功能强度哦，没有像 ChatGPT 那么强。但是也够用哦，就是说对个人的一般的哦，这个你的个人的这个 AI 的需求啊，这个运算是够的哦，所以他现在正在做这个模型的这个训练。那一旦他们设计出来的这个 CPU 啊，哦，就是处理器的晶片的部分哦，可以哦，run 得起来这一个 Meta 的这一个大模型，那他们就要用在这他们的这个手机里面。好，所以是从云端的运算的能力落实到手机的这个 AI 的运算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商机就会出来嘛，这就一个新的功能嘛，你因为为了这个新的功能你很有可能去换手机嘛。好，所以现在的这个格局来看的话，联发科就还有机会。好，那可是现在的一个局面就是说此消彼长嘛。好，那同样是一兆市值的联发科跟一兆市值的广达，两个在做修正的时候，那一定会有一些抵消的作用哦。那这个盘呢，就不容易哦有那种量增价涨的那种格局。所以就指数的角度来讲，我会比较倾向哦，这个地方会盘哦抵抗，盘久了之后，这个季线。它会往下压，一旦季线往下压的时候呢，就对多头不利。那季线现在的扣底值在这个附近哦，它有多久呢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啊，十个交易日之后呢，它的那个撑在高位的这个地方哦，就没有那个优势了。然后之后呢，扣底值就会往下。就会往下的时间虽然还有上去啊，不过就是没有再继续创新高嘛。所以大概是两个礼拜的时间啊，两个礼拜的时间对多头还有一点点机会。那就是说从现在开始到下一个节气啊，这个白露啊，也就是公布营收的时候，那整个营收公布之后呢，对于整个电脑股是不是能够落实到大家的一个期待。然后就摊牌了 哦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这个季线往下压的时候呢，基本上我觉得可能还会有一段的这个拉回。所以我们上礼拜的时候跟大家讲说，这个联总会他如果是继续鹰派的话，那我们基本上就要来偏保守偏空的一个部分啊。那先讲这个风险的部分然后。风险部分你可以看到今天有一只股票，这是正文哦，很多的股票是冲高的啦，开高走低哦。那特别拿这只股票出来讲，就是说在早上盘电子股的部分就已经没有很好了，没有很好的情况之下，它还算是开高，而且还涨得还算不错，最后的收盘呢是一根实体黑 K， 那这就有一点点哦，就是由红翻黑哦，由红 K 变黑 K 的过程里面，这就很容易被修理到哦。所以这种拉高出货哦，拉高出货的这种局面哦，我觉得会越来越多。而且事实上
在过去就已经有了。你像这个机电股的部分，电力股啊、哦，这个有没有？这个东元，我觉得它就会是这个刚才正文啊、哦、的这个领先的指标了，或是一个范板啊、哦，这个模板的一部分，它就这样子哦，红 K， 然后均线多头嘛，然后这个同样开高走低啊、哦，一种片线的走法，然后再就是盘跌啊、哦，那这种股票很多、哦，你可以看到。市电、中心电、哦、或者是亚力、哦、这几乎是都差不多的一个情况、哦、所以我要跟大家讲，就是说接下来的这个格局里面是进入到这个旺季不旺嘛，在接下来九月嘛，九月开学嘛，开学最后的这个旺季的期待大概就会被抹平掉了嘛、哦、就是卖的好不好就知道。那九月底内部的人应该就会知道说这个第三季的财报好不好，那会有两个月的空窗期嘛，十月十一月在等待财报的过程里面，至少等一个月嘛、哦、那等一个月的过程里面呢，那股票大概就会做修正了、哦、所以从现在这个时间点往后下去看的话，就是在等待、哦、这些财报、哦、是不是电脑股它有符合市场的预期之后才会再走。那你说电脑股就不走了吗？我觉得不是哦。你看今天的这个盘面的这个军工的部分啊，军工部分五月的时候是不是那个美国的27家的军火商来台湾，然后他们就利多见到高点，对不对？他们从四月开始涨嘛，有没有？从这个四月哦，三四月就开始涨，然后五月的时候呢，这个军火商来，五月的时候就开始不动了，对不对？哦，五二零的前后就不动了，不动到现在是八月，五到八月嘛，一季嘛，啊、哦，一季的时间之后呢，现在怎么样？又开始做一个回来了，等于是当初的这个五月份的这个高点。啊、哦，五月份的这个高点，现在又重新的回来，但是中间有一个休息。好、哦，那我的意思大概就是说，这些电脑股同样的情况哦，你要等到11月的财报来这个验证。那我们也知道说，接下来的这个淡季，啊、哦，那辉达他现在讲的这个财报的部分，事实上就是大家都在排队嘛，所以应该电脑股的部分会淡季不淡。好，那淡季不淡的情况之下，那这个旺季、哦、要先整理、哦、然后呢再走出去。所以我估计、哦、现在的这个电脑股、哦、他们现在的这个走势应该会像军工、哦、这一段过程里面，五月到八月的这一段过程里面它这个走势、哦、所以基本上你在里面、哦、会觉得绑手绑脚的。当然你会那个中长期投资哦，没有什么太大问题，因为如果拿掉 AI 的话，基本上科技股就没有什么亮点了，所以你只能够压这一块哦。那他们呢，也的确会有业绩哦，那只是说现在就是做一个休息的一个部分，所以后面会有很多的股票、哦、就会进入到一个整理哦，那甚至还会有这个拉高出货的一个讯号啊、哦，这个是要特别注意的部分。好，那么机会的部分呢？机会的部分，我会觉得就是刚好上半年都没有动的，上半年都没有动的是什么呢？是像这个信华，哦，等于是从这个五月之后就开始做一个拉回，现在又涨回来了，哦，有没有又涨回来？那这些股票有哪些呢？你会发现到说，像嘉泽也是，哦，嘉泽也是一样。哦，这个是拉回，然后现在又把它给涨上去，等于是前一阵子在讲这个 AI 的时候，然后传统伺服器的那些概念股他们都不动，或者是跟这个 AI 扯不上关系的，那于是资金的排挤，那这些都有一些的、哦，像这个翔硕也是上半年就不动了嘛，所以它现在基期低嘛，然后就变成是可以上去，联发科其实也是这样的概念。哦、那你看这个普瑞也是一样，所以你看最近期资金就又回来了、哦、又回来了。那所以我的观点就是说，接下来的九月有一个 ARM 的一个挂牌、哦、然后十月
有一个联发科的达发，也是 IC 设计。那这个部分刚好在上半年的这些的 IC 设计高价的都没有动，然后就会有这个基期上的一个比价，然后稍微撑盘啊，稍微撑盘啊，然后就会变成是混过去什么时间呢？混过去这个季线，它由上啊即将要往下的这个过程啊，所以我会倾向于呢，接下来的9月到10月，因为这个季线扣底值在这个附近，然后它就会慢慢的往下，这个过程里面还有类股的轮动哦，那甚至在低一点哦，再这样上去，那总之这里呢是高难度的类股轮动哦，然后有股票会往下跌，有股票往上涨啊，一直要到这个季线要正式的往下的时候呢，才会有比较明确的一个方向，所以从现在开始哦，我的预期哦，大概就是这个地方是一个20日均量，然后会慢慢的往下哦，当然也会上去一下啦哦，因为这个基期低之后它还会再上去一下，但是从这一段过程里面电脑股的这一个行情哦，5月呢到8月的这一段的这个电脑股的这个行情呢，就在这边呢要做一个休息了，就在上礼拜四的这个辉达的财报，它的一个利多，然后已经反映到第三季的财报结束了，所以已经就在这边呢做一个休息，做一个节点，然后要开始进入到类股的轮替，好，所以这个是要跟大家报告过，所以他现在把这个电脑股的部分哦压着，就是为了要明年上半年的时候要涨，好，那现在呢就交接，那交接的过程里面呢就会有一些股票会出来轮。现在看到的是军工啦，但是金融也有哦，然后还有就是这个半导体哦。那至于哪一个会是持续力比较强的哦？从目前的这个角度来看，军工似乎哦，就因为它有好几只股票都创新高，像这个长荣航太哦，这个创新高，然后前两天的时候是汉翔的这个汉翔他是那个嘛法说会，然后讲的不错嘛齁、哦、然后再就是这个千夫精密的部分，从低档齁、哦、到这个位置齁、哦、他即将要创新高了，就已经涨了四成齁齁，他两只脚然后看起来就已经四成了，所以我想后面应该会有一些股票、哦、会跟进齁、哦、这个是在这个在这个部分哦，就是军工的情况。那军工，你说它到底要涨什么？其实你看到就是今天那个郭董哦，他宣布这个参选嘛。那宣布参选跟这个军工有什么关系呢？因为从目前的这个民调来看，就是细卡赌嘛，对不对？那这细卡赌当然就是这个执政党民调呢，它就是领先的嘛，对不对？那执政党领先的情况之下，就会有另外一个议题哦，就是2027年的这个两岸的这个摩擦啊、哦，就会让这个军工呢有这个题材哦，就是大概是这样子。所以如果局势照这样的发展的情况之下，我觉得军工哦就会变成是时不时都会出来撑盘的一部分啊、哦，这个是这样子。好，那你说要放空呢？我们不是上礼拜有讲说，如果说联准会放出鹰派的话，那要放空什么？这个当然就是第一个，从目前的这个局势来看，好，如果军工会好，就代表说执政党会连任，执政党会连任，那 AECA 法就一定是被拿掉了，对不对 ？AECA 法就被拿掉，那你说陆客会来台吗？当然不可能，好，这是必然的。所以上礼拜的这个利多，就是我们陆委会啊、哦、开放啊、哦、这个一天2000人的这个陆团啊、哦、来台，但问题是我们开放我们这边的门槛拿掉啦、啊、可是问题是对岸的门槛拿掉了没有哦，肯定没有嘛，对不对？要不要让这些的旅客那个观光客来台湾，他签证发不发，这个是在他手上嘛，所以你也拿他没辙啊啊、哦、所以这基本上就是如果局势照这样发展，那陆客一定不会来。那这里呢就会变成是上个礼拜五的时候有没有、哦、
它变成是有先反应的这个利多，然后最后呢会变失望，然后就会变是一个修正。所以这里有量哦，有量然后被套住，跟那个电脑股一样哦，就辉达那财报哦，就是有量然后被套住了，所以它就变是要洗那个筹码，看到最后的这个部分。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，目前的这个局势哦，要从生技，生技，因为我们的小英他就是支持生技嘛，那他的接班人支不支持生技哦，那是另外一件事情了，然后再来是这个观光哦这一块，那当然如果 A 克法拿掉的话，一堆传产哦，所以你会看到那个像台塑啊那些塑化啊什么的哦，还有钢铁啊这些的，大家都哦，然后再来就是慢慢的就还会有其他的部分。哦，就是这个出来，所以原则上来讲，我会觉得说，接下来的这个多啦，哦，接下来这个多，它有一定的难度，你可以看哦。那你要如果要做的话呢，可能就要相对的转一下脑筋哦，就是转换一下这个思考，可能要在这个上半年都不涨的这些股票里面哦，去寻找哦，这个是目前的局面的一个发展。好，要跟大家做一个报告的部分。好，那今天的分享呢就先到这边啊，持续关注我们，喜欢我们，现在台湾某处美来秀峰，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。